水土，这就是水土改善了。又在下了个细雨，细雨蒙蒙的。顺着这条街道走下去，下面就是老街。我们先把肚子填饱，填饱之后去逛一下这个水土的老街。刚刚停了一会儿，这个雨又说的哗哗的，一直不停的。我现在在这个水土，等一下去逛一下水土的老街。等一下这雨还是阻止不了我，先整完砂锅，暖和下身子。我要逛到老街之后再去看一下这个水土码头。二两砂锅米线，油金桥。这个就是水土的老街了。北北水土地处北北区东南部，下临江东岸，背靠华阴山路。水土镇，古名水土坨。清朝康熙年间设水土铺，清末置水土镇，民国时期沿置镇，隶属于江北县。抗战时期，国民政府迁往重庆，水土一繁华一色，与白酒、名羊配斗，时有名药北北豆花、土坨酒。好耍不过城江口，水土成为当时江北县的政治、经济、文化中心。水土老街历史悠久，宛如满脸沧桑的老人横卧在嘉陵江畔。时已近千，老街留给我们更多的是沧桑和记忆。这里就是水土那个站北码头了，这也是一个车渡码头，为数不多的那种能渡那个渡车的那种码头。这个就是嘉陵江。好了，今天关于这个水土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。有喜欢我的视频或者想了解重庆的朋友，可以帮我点个关注，谢谢大家的支持了，再见，拜拜。错。
头辗转万人的